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喵哥。哎，今天喵哥继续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我们假如开长途的话，如何去导航最方便？导航中的有一个设备吧，到底是车机好用，还是我们用手机导航好用？今天呢，喵哥就自己的使用体验跟大家对比测试一下。先喵哥这个手机呢，后面也是个小铁片啊，估计不少朋友都是这样子的。然后一个这样的磁吸式出风口的这个支架，哎，往这里一粘就完事了。手机导航虽然很好用，但是呢，哎，它有一个很大的弊端，就是喵哥在使用过程中，尤其是用这种磁吸式的，如果车子比较颠簸的时候，或者过减速杆的时候啊，它容易这个往下面掉。尤其是你的手机如果是加了这个主架这边，哎，它往下一掉，哎，下来之后，你看这个就很尴尬了。你到底是减还是不减呢？在开车过程中，是不是减的话非常影响安全？不减的话，你万一这个还不识路，这正好这个高速快到出口了，还不识路，那你就尴尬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是手机导航一个不方便的地方。当然了，有些朋友说我可能这个把它放在不同的位置。我可以放在这个副驾驶这边，是不是？这边也是可以的，但是它同样有掉落的风险。我们如果把手机挂在这个出风口这个位置呢，开空调它就有个弊端，即使你把这个地方关掉了之后啊，它还是会有一轻微的这个热风从这个地方吹进来，而且手机导航它本身会发热，再加上这个地方热风吹着手机背面的话，手机的温度很容易升得比较高。所以你在开车过程当中，如果这个手机散热不好的话啊，倒着就发现这个手机甚至出现这个死机了啊。当然还有一些朋友他会把这个手机横过来放在这个上面中控台上面，或者这个是在其他地方，这个位置或者在这个位置，但是呢你无论放在哪个位置，最终它还是得有个支架，是不是？支架有掉落有脱落的风险。其次呢，从屏幕的大小感官体验包括这个声音各方面来说，手机跟这个中控大屏它们之间的差别还是挺大的。这一个小的这个导览图它就明显比这个导览图要小一些，对不对？除此之外呢，手机导航它还有一个很大的弊端，如果我们在导航过程中，它现在看到我在突然来了个电话，哎，这个时候我接还是不接呢？接嘛，开车过程中我还开车还去点这个屏幕，会影响我们的安全。哎，一不小心就挂电话误触了，这个导航可能还这个退出来或者出现什么情况。所以这一点确实比起车机来它是差远了。当然了，车机呢它也有它的劣势，如果你是这种能够直接联网的，像喵哥这个车机当时我买的时候呢，我就直接插上那个4G卡，这样的话这种车机呢就确实比较好用，它可以语音控制，而且它可以完全脱离手机独立的存在，它就是个独立的系统，所以这个用起来就比较好用。当然如果你的车机是那种老式的车机，它不能够联网，而且呢用起来这个地图还是那种比如说原来内置的什么凯立德啊那种要收费的地图呢，当然地图更新比较慢，你还没有去更新的话，这个车机呢用起来可就没那么省心了。最关键是它还不能语音输入，你要到里面要查找一个地址的话，你要导航去哪里找一个地址的话，你还得这个到里面一个一个去点，一个就去输，那个就确实没那么方便，那就不如手机方便。但是你要是可以用语音控制的话，它就方便很多了。导航去长沙火车南站，找到10个相关地点，请选择。这样的话就我个人感觉，其实用起来它比这个手机啊还是更方便一些。即使你在手机上面朋友用微信什么的给你共享一个地址过来，你一样的可以通过这个位置的分享可以把它发送过来，发送到我的这个车机上面来。大家可以看到我刚才就快捷的把我这个微信上面收到的这个位置发到我的这个车机上面来了，我点那个查看路线，我就可以这个进行导航了，这个也是非常方便的。假如说车机可以联网，尤其是你的车机装的这个地图都已经实时更新了，那么喵哥个人建议用车机还是更方便，因为车机装在车上之后，它整个声音调用你车上的这个音响系统，在导航的时候它可以独立的导航，这个屏幕确实还是比手机大一些，这么看起来会比手机确实还是舒服些。但是呢，假如说你的车机不能联网，像这种老式的车机，或者说那种主机厂给你定制的车机，或者你里面的地图还是那种当年那种收费的，比如说什么凯立德呀，你就最好还是使用手机。毕竟对于当前环境而言，一个不能联网的车机，不能实时更新路况，而且不能实时更新地图的一个车机来说，还是有很大的滞后性。所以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那么毫不犹豫的使用手机，只不过是用手机的时候，哎，大家要尤其注意一点，就是把那个手机固定牢固，以免在使用过程当中发生脱落，造成没必要的这个意外伤害或者干扰你开车，这个就得不偿失了。好了，如果你觉得喵哥讲的实在，解决了你的疑惑，给喵哥点个赞，给个关注，好不好？谢谢大家。